后来乡亲啊，早暝有地震吼，早暝这个8:52，台湾东部海峡发生规模6.1的地震，震央伫宜兰的外海，深度53.2公里，花莲又甲上大力有4级。这嘛是台湾今年第2件规模达到6以上的地震。可你加在这个地震离台湾本岛还有一段距离，深度嘛深，对台湾的影响无大。 头壳顶一直海餐厅内面伫食饭，这个囡仔一直花边，这个大人呢，惊一个话说讲袂出来。就摇摇，然后就有点愣住一下哦，是蛮有感的啦，那15秒、20秒左右吧。 这一个海，依然一间超市内面，这个天棚的顶嘛一直海，买物件民众拢赶紧看这个手机啊，因为大家拢有等这个地震的警报。暗时8:52，台湾东部海域发生瑞士规模6.1的有感地震，震央伫宜兰外海，深度是53.2公里，各地最大的震度花莲有4级。 地震测不中心表示讲，这甲礼拜透早5点外发生伫台湾中部地震无关系，这是今年第2件规模6以上的地震。这一起地震规模6.1，大概就是菲律宾海板块往北边挤下去，就像我们一个手掌一个手挤到另外手的下面去，所以是一个比较深部的能量释放。是今年等于是第2个6以上的地震。 那这样子的地震，其实致灾的可能性不高，就是它比较深了，其实已经经过一定程度的把能量滤掉。 地震测不中心分析，6月14规模6的地震是这件地震的前震。台湾发生瑞士规模6以上的地震，一年差不多200到300。稳步台地震差不多拢是一次性的释放能量，没有伤济余震。有惊无险的是，目前各地拢平平安安。